俗话常说滴水之恩当涌泉相报，而父母之恩深似大海，一生都无法回报。作为子女，当自己慢慢长大，父母也在逐渐变老。我们都知道生老病死是这个世界的自然规律，但是在这种情况下，父母本身是毫无察觉的，那么这时候作为子女就一定要多花点时间去陪伴他们。在农村有这样一种说法，就是有老人快去世的时候，家里的子女都会在身边。那么这到底是什么原因呢？第一点，老人临去世时儿女在身边，老人好交代一些事情，也就是城里人所说的遗嘱。而在我们农村，就是临去世时老人给儿女交代一下后事，说要葬在什么地方，以及要请哪里的道士，甚至做几天道场，老人都会交代等等。当然也会告诉儿女手里还有多少钱，存折放在哪里，现金放在哪里，家里有几个儿女的，就会每个子女分一点钱，如果有土地的话，老人也会交等给哪个子女。最后临去世的老人都会给儿女说一个好的愿望。在我们这里的农村，老人临去世通常都会说这些。第二点，老人临去世时想看看满堂的儿孙，这样的话老人就会在回忆自己的一生，在甜蜜中离开。第三点，老人临去世时儿女们也是为了尽到最后的孝道，满足老人的心愿。照顾老人是子女们应尽的义务，如果在老人临走前的一段时间都没有尽孝，那么以后就会留下遗憾，同时也可以后辈们做好模范作用。这就是农村老人临去世时为什么要儿女一定要在身边的原因。当然我们每个人都会老去，谁也避免不了，所以我们一定要在父母在的时候对付好点。在外地打工赚钱的农村农民朋友也要记得常打电话回家，问问父母的生活健康情况，或者常回家看看。但是一旦老人出现这四个征兆，说明他们时间所剩不多了，子女要多加陪伴。征兆一，胡言乱语。老人在离世之前最普遍的一件事就是胡言乱语，他们因为身体器官的衰竭，没有办法把自己要说的话完全的表达出来，只能说出一些少量并且没有任何层次逻辑性的话语，这和人感冒发烧之后胡乱说话是一个道理。但是烧退了之后意识就会马上清醒，而这些老人不是，他们的意识逻辑是无法一下子就可以恢复的。人生的短暂让老人放不下自己的儿孙后代，但是已经力不从心，只能胡言乱语地说出一些不着边际的话，这个时候就要注意了。征兆二，昏睡。很多老人在离世之前很喜欢从早到晚一直睡觉，一般和自己的子女也不会说太多话，一天到晚昏昏欲睡，而且还会像我们平时做梦魇一样。他们会在睡梦中胡言乱语，或者是乱抓乱打。在这个时候子女们要淡定，只要紧紧地握住老人的手，让他们的精神放松下来，他们瞬间就会安静下来的。征兆三，呼吸困难。弥留之际的老人呼吸非常微弱，脉搏基本摸不到，肌肉也会变得松弛。一般正常人的呼吸都是有力的，而临终的人一般呼吸会十分微弱，呼吸速度缓慢，这些都和机体即将要结束生命活动有关，子女这时候要多加陪伴。征兆四，突然容光焕发。据说老人在弥留之际头部的皱纹会舒展开，看起来好像年轻了，感觉容光焕发，这就是所谓的回光返照。关于回光返照，有人认为这主要是因为肾上腺分泌的激素增加，机体在激素的调节下
开始消耗体内仅存的蛋白质来增强其活动，不过这个过程很短暂。说实话，老人需要关怀，他们年纪已经大了，失去了往日蓬勃的生机，他们所想的就是与自己的儿女子孙们一起生活，安度晚年。有的子女以自己工作忙为借口，平时也就是给老人打打钱，并不去看老人。其实老人需要的也仅仅是孩子们在自己身边可以看着孩子，对他们来说就已经满足了。孝敬双亲，尊重师长，历来就是中华民族的传统美德。佛教传入汉地之后，以父母为世间福田，与传统文化的报恩思想不谋而合。譬如佛说父母恩难报经，列举出包括怀胎守护恩、临产受苦恩、生子忘忧恩等十恩。佛陀注释时更是告诫世人应努力尽孝。有人以父着左肩上，以母着右肩上，至千万岁犹不能得报恩。佛说孝养父母与供养一生补处菩萨有同等功德。但是究竟怎样做才算孝顺呢？长阿含经中开示，为人子女者只有做到了这五件事才可称为孝顺。一者，供奉能使无法。佛门中所说对于父母的供养，主要包括饮食、衣物、卧具、汤药，这些都是日常生活基本的物质条件。饮食、衣物、起居用品不在于名贵，饭菜咸淡合适，生熟中节，衣物冷暖适宜，遮风挡寒，卧具常常翻晒，安住无忧。总之，能使得父母安心就是尽心孝敬。当然，倘若老人身体不适，躺卧在病榻，也不应懈怠厌恶。想想自己出生屎尿粪逆合，曾遭父母嫌弃，越是父母生病的用人之际，越能体现出儿女的孝心。二者，凡有所为先白父母。父母恩情难报，包括远行意念恩。想起念书时，每次离家，父母总要送孩子出门，即使孩子走出很远，父母仍然不舍离开。曾听母亲说，子女思念父母，手指头那么长，父母思念子女，路那么长。所以有要紧的事都要让父母知道，不要让父母担心。家有一老，如有一宝。老人的意见有时还能帮助自己规避事业的风险。三者，父母所为恭顺不逆。很多人在父母物质供养方面做得很好，但是顺从父母的意思，不忤逆父母，却难以做到。父母双亲想要做好事，仍想发挥余热，在社会上有所作为，做儿女的不好违背。也就是说，不但要在物质上孝敬，还要在精神上顺遂。譬如有的老人每天在外面捡矿泉水瓶，子女嫌丢人，上班就把老人反锁在家中。人的一生受制于父母，正是因为有他们的辛劳，子女才能长大成人。孝顺不是做给别人看的，老人想做些好事，怎忍心违逆他们呢？四者，父母政令不敢违背。父母年事已高，有些善事好事不能亲力亲为，父母让我们去做，不要违背父母正当的命令。天下父母绝大多数不会让子女为非作歹，他们都期望子女成为人中龙凤。老话说父行子孝，人终归有年老的时候，此时对待父母的态度就是未来子女对自己的态度。五者，不断父母所为正业。所谓正业，是指父母建立起来的利益众生的事业，譬如学校、敬老院等等。作为子女，不但要继承老人的遗产，更应该继承老人的事业，这就是在广结善缘，也是在积累阴德。古德言，百善孝为先，舍此别无功德，
扪心自问，平日自己是否有地方没尽孝道？佛教化世人以戒为师，而戒名为孝，也称解脱。希望孩子能孝养父母，乃至以慈悲心对待一切众生。学佛，孝顺是基础中的基础，孝顺是根植于内心的真善。连自己的父母都不去孝顺的人，怎么会得到上天的垂爱呢？爱人先爱己，对父母孝顺就是给自己积累福报。有一个定律，就是越孝顺的人注定福气越深。佛曾说过，孝顺父母是第一大福田，所以孝顺父母是你修福的开始。老人临终痛苦吗？这个问题比较复杂，总体来说是有痛苦的，也有不痛苦的。人如果是寿数用尽，享尽天年，在无病无痛睡眠的状态下自然老死的，那就不会有痛苦。就像有的高寿老人也没什么疾病，在沙发上看电视，看着看着不知不觉睡着了就过世了。或者有的老人很安详地躺床上去睡觉，然后去世了，这样过世都是没有痛苦的，这就是一种很大的福报。临终没有病痛，自然而死得到了善终，以这种方式死去是很安详的，是幸福的死法。家人不应过度悲伤，老人已经活够了他应活的岁数了，老人是有福之人啊。人如果是临终前生病死亡，那当然很痛苦了。有的肠子坏了，长期不能吃饭；有的烂脚烂手，浑身腐烂，流脓发臭；有的肚子痛到彻夜浑身冒汗；有的肚子胀得像篮球那么大；有的肺坏掉了，呼吸都像胸口压着千斤石头一样困难，又发不出声音，不能告诉子女，只能在喉咙里痛苦地哼哼，连爬到窗户的力气都没有。这种死法你说痛苦不痛苦？去世之前插着各种管子，在绝望和恐惧中等待死亡到来。因突发性疾病而死亡的大部分人都会在临死前挣扎，这种挣扎的力道很猛。在床上过世的老人能把被子、衣服撕烂，肢体扭曲，甚至有骨折现象。农村常见的导致老人过世的情况还有失温，冬季突然大降温，往往会有老人过世，他们身体制造热量的能力跟不上环境带走的温度，有不少老人在临终前被冻醒，但体力不支，最多调整个姿势就没了力气，然后活活冻死。很多说走的安详的，比如说晒太阳、听小曲、闲聊时走的老人，很大可能是急性心梗或心脏停跳引发脑部缺氧，从而陷入昏迷。寿终的老人有两个特点：招苍蝇、回光返照。招苍蝇是身体从里到外彻底衰竭，血液循环将近崩溃，人还活着却散发出腐肉的臭味，无论怎么洗澡都有苍蝇追逐。回光返照其实是大脑在应激情况下的最后一次自救，过量分泌的肾上腺激素无法逆转器官衰竭，但会让宿主在临终前拥有比较好的体能并缓解疼痛。小时候听到的有关老人临终的征兆大概就这几类。比较出人意料的是，接近临终的老人大部分都有失去五感的说法，有烤火把脚烧伤了都没有感觉的，有吃东西说没味道的，有闻不到味道的，有忽然失明的，有忽然失聪的，从无感正常到失去无感，通常就十天半月的时间，出现这个现象的通常活不过一个月。开始失去味觉的老人一般会抱怨饭菜越来越难吃，彻底失去味觉后，他们会用嚼蜡来形容饭菜的味道。以前的蜡烛是用动物油脂做的，饥荒的时候也可以拿来救济，没有什么味道，很难吃。如果一个人在老人堆里说吃饭跟嚼蜡一样，有懂的老人就会劝其准备后事。曾经有一位佛弟子见证了一位名叫陆品芳的高龄老人去世的全过程，
并且讲述了大概的经过。俗话说，生老病死苦，但从陆品芳老人过世的状态看，人老死是没有痛苦的，好比安乐死。宝山区第一长寿老人109岁的陆品芳过世已有3周了。他在过世前3天上午还是好好的进食一碗小米粥，中午不张嘴，摇头不吃，晚上也是这样。于是家属呼叫救护车将他送至宝山吴淞医院，做完常规血化验后发现指标基本正常。做 CT 检查，肺有痰，有发烧，体温 38.5 度。进入医院一个晚上，吊点滴消炎，体温正常 36.8 度，血压下降至低压15高压45，开始深睡了。于是转至急救室抢救，医生提出切喉管治疗，家属不同意。一来是他年纪太大了，无需再折腾，二来孙辈不希望给他增加抢救的痛苦，于是便采取保守治疗，使用液体推压8小时1剂的升压剂，血压上升，心跳82正常，血氧饱和度96也正常。此时老人深睡昏迷了，呼吸平稳，眼睛没有睁开，直至第3天中午嘴巴张开，似乎想吃食物，于是孙辈把他扶起，喂水，喂米糊，张嘴进食10几口，傍晚也喂了少量米糊。医院有位护士开玩笑说，陆品芳老人是崇明人，岛上的，要走在家里的。当天晚上家属叫救护车送老人回家，因为没有电梯，救护人员用担架把他担上2楼，期间可能是动作过大，老人叫了2声哎呦哎呦，家属让服务人员小心点慢点，放在他自己的床上，给他扶起喂水，然后他正常睡下，眼睛没有睁开。半夜里去看他，呼吸正常平稳。第二天凌晨5点48分停止了呼吸，没有发出过一点痛苦的呻吟声，就这样走完了他109岁的人生，到达了他生命的尽头。葬礼在宝山洋行火葬场举行，前来送行的有孙子孙媳曾孙、孙女孙女婿、曾外孙，晚辈们出席，采取一条龙服务，使用了乐队为他送行，简单而庄重，费用共计20000元左右。他的墓地在乐浦安息陵园，与他的儿子、儿媳3人同葬。因他老伴早逝，没有骨灰。古人讲人的福报是指5福，第一是长寿，第二是富贵，第三是康宁，第四是有德，第五是善终。拥有这5福是人生中最健康的状态。第一福是长寿，就是你的身体能坚持多久。只要以不破坏的心态、行为来对待你的生活和生命，你就能长寿。吃的东西不能破坏自然，有些人贪吃，把毒也吃进去了，例如非典、疯牛病、禽流感等。所以5福当中最关键的就是要有健康的身体，而想要健康的身体，想要长寿，就要有一个健康的饮食观念，一个健康的理念，不要把整个社会环境破坏掉。第二福是指富贵，富贵的富是指富有财富，通过认真努力换取来所需要的东西。贵是指人品高贵，有些人富但不一定贵，如果大家都讨厌他，他再富也没有什么贵可言。如果大家都尊重他，他能起到引导社会大众的作用，就是所谓的有影响力，那他就是一个贵人。我们大家如果自己的身心行为好了，又能够赚钱，又能够影响社会大众往好的方面发展，让大家身心都能健康，那么就是一个又富又贵的人。第三福是指康宁，就是健康安宁。有些人虽然长寿，但是心不安宁，这样也不算是有福。
就算上一世造下好的因，让你活到90岁了，但是你这一生没有造好的因，没有好好修行，没有改变心态，有很多烦恼，那么即便是活到了80、90岁，这样的日子也不幸福。第四个福是德性，德就是心德，对别人好这叫德。我们讲有功德，内在有功，外在才有德。有德就是你个人完美了以后，你对别人也能真心诚意的付出，这是有德。一个有德的人才是真正有福报的人。如果你表面很风光，你家里人看到你都讨厌，那你肯定不是有福的人。比如有些人学佛学的家里人都讨厌他了，这就是德不够。第五福是善终，就是寿终正寝，就是我们平常做人做事要善始善终。这件事情还没有做完，就不要轻易放弃，哪怕是烧一壶开水，你也要把这一壶水烧开了之后再去做其他的事情，除非是有更重要更迫切的事情要处理。要养成一个有好的开始，也要有好的结尾的习惯。一般来说，寿终正寝这一说法大都是指人到一定年纪之后无灾无病自然死亡，亦引申为事物的灭亡。真正的寿终正寝并不在于自然死亡，也不在于死在何时何处，而在于去世时其内心不再有执着了，无牵挂。进一步说，人唯有做到内心不再有任何执着，才有可能随时迎接死亡的到来，无惧于死亡。这样的人在去世之后才能算是真正的寿终正寝。